我第一次碰到这样的事情，我第一次碰到有人跟我说这样的事情，那姐都给当我妈了，那姐就想让我陪她。我当时就吓得真的，我都二话没说我就跑掉了，但现在想想有点后悔。这个王心凌的《爱你》，来，N2A，情话都是爱你，看我懂得是爱你。小时候别人说我要去北京，他们说你要去北京干什么？我说那英是我妈，我要去北京找我妈，找那英。因为小时候特别喜欢那英，我不知道为什么。像我的同学，他们就长大以后，他们的梦想是想做老师，想做科学家，想做警察。我想当明星。然后呢，我小时候就喜欢跟穿女生的奶装，你知道吗？穿女生那种长长的那种裙子，跟他们在一起。包括6·1儿童节啊，什么演出啊，我都是跳女生的舞蹈。小的时候我觉得哇，我跳舞跳的都比那些女生跳得好，村子里面所有人都说我是变态啊，甚至因为这个东西我读书的时候还被打过很多次，但那个时候我就不在乎了，我就是无所谓了，我就人生就做我自己了，我还是要按照我自己从小的一个梦想，我要出去走一走看一看。我刚来北京的时候是07年的3月10号，我一直都记得那一天，就是建外 SOHO， 10几年前那边的骗子真的多到你真的不知道，全是影视公司，全是经纪公司，全是星探。你只要走到国贸那个地方，就有好多人拿着名片跟你说，哎，帅哥，哇，你好适合当模特，我们就想找你这样的人了，来我们公司。然后回去你就 QQ 上跟你说啊，前我们公司呢，你知道要做演员需要什么东西呢？你需要一个演员卡。我说啊，我没有演员卡。他说那你有什么 casting 模卡吗？我说没有。他说难怪没有人找你们拍戏。我说那演员卡怎么办？去哪里拍啊？我也没拍过。他说嗨，我们公司拍呀。他说你想当初级演员、中级演员，还是高级演员，还是特级演员？我说啊，演员还分什么初级、高级、特级？他说当然分了呀，初级就是那些跑龙套的，你要是高级演员的话呢，你就可以跟那些明星搭戏了，就可以有台词什么东西的。哦，我说我想当高级演员啊，肯定。他说啊，高级演员的6000块钱，6000块钱，我哪有6000块钱？那时候我挣我读书的学费都挣得披头散发的。那这样吧，你就1500吧。弄完以后，后来消失了，公司都消失了，真的，公司都不在了。那是我来北京第一次哭。那天正好下着大雨，你知道吧？在那个八宝山那个地方，我那天下着大雨，我就在那个雨里面嚎啕大哭，哭得特别难受。我觉得哇，怎么会那么难？后来我第2次来北京是我08年的时候又来北京了。那时候08年你知道干什么吗？是新版的《红楼梦》开始选角了，然后认识了一个北京的一个大姐。那大姐呢也不知道看到我哪里好，就在网上看到了我的资料，就觉得哎呦，觉得我的形象特别适合演贾宝玉，就说哎呀你来啊，我认识他们里面那些剧组里面的什么李少红啊那些我都认识，你过来呢我可以给你介绍你去试一试贾宝玉这个角色。后来你就跟我说，他说哎呀孔雀啊，我跟你说贾宝玉这个角色呢你是选不上了，但是呢里面有一个唱戏的一个角色很适合你，你可以演那个角色，然后呢戏份特别少，但是呢有件事儿姐得跟你说，你家条件怎么样？我说我家条件很差，我农民的。他说哎呀那估计有点够呛了。你知道让我拿多少钱吗？拿20万。08年说给我安排一个新版《红楼梦》的角色，拿20万。我说姐，我哪有20万呀？后来那姐跟我提了一个分的要求，那姐都给当我妈了，那姐就是想让我陪她。我明确的就跟我说啊，他说你要没钱的话，你今天晚上别走了，今天晚上就在姐家过吧。我第一次碰到这样的事情，我第一次碰到有人跟我说这样的事情，我当时就吓得真的，我都二话没说我就跑掉了，但现在想想有点后悔。说句实话，真的，我是把你当成一个长辈，我是尊敬你的，你突然跟我说要做那些阿杂之事，我特别吓人。但是现在可能那么多年以后，可能别人就觉得说你错过了一个很好的机会，说不定当时你愿意。所以现在不是聊天说是，哎呀，当时一咬牙一跺脚一闭眼，说不定现在就红了呢，对不对？像我在北京都混了15年了，什么样的人，什么样的事儿我没见过，多多少少还是有点后悔吧。我实话实说啊，我也不怕别人说什么东西，因为人就是你到了一个过程，你的想法跟之前肯定是不一样的，就觉得哎呀，那个机会我没有把握住。但是现在想想呢，算了，可能每个人有自己的命。